张太太，是张盛明的事吗？嗯，你在外面说吧。 庄太太，我知影我今晚要讲的吼，你一定都没有办法接受，但我还是要说，我相信阮家江正明是无可能做这款代志，而且你相信我，自细汉他就是一个很有爱心的小孩，到现在哦，他每年捐款给很多慈善单位，而且他马上就要进入大联盟了，伊无可能做这款代志来毁了自己的前途，那今嘛甲我弄哦。 一直死人，所有会拍拼就毁了，然后欧又去啊呢。江妈，现在事情还在调查，我没有办法多说什么。不过我先生昨天上电视那个事情，是他自己突然决定的，我跟他谈过了。所以我拜托你啊，我拜托你，可不可以跟你先生说一下？ 就是现在都还在调查嘛，然后帮我们江正明讲讲话。对不起啦，以后我外面把我女儿说成什么样，把我们家说成怎么样，我帮你讲话。对不起，江妈，我理解。 我了解，我妈妈跟她这些好生，你也只有这个女儿，我们都是受害者，所以我求你帮帮我。你儿子前途没了，我女儿命都快没了。但是我求求你，我只有这么一个小孩，现在这样毁了两个家庭，值得吗？值得吗？你放过我女儿吗？没有，因为我发生那种事情，你伤害前发生的事情吗？我不知道，所以我很心疼，我求你。 找我们电视台爆料，难道不知道这家电视台是我妈投资的？快点处理好吧，你儿子没有考上耶鲁。你要不要先想一下，燕姿为什么要骗我们？而且你儿子根本不想接班。张守胜，你到底做了什么？我不知道他要真相。你为什么要这样对我？张守胜这样的，他说他有看到凶手，因为呢，他不跟燕姿在一起。